那么每次去找我求海鲜，我全给他干爆。兄弟们，好久没有在这个场合露水面了，嘿嘿。现在这个天气啊，真是热的不行。来，大家说热不热？冷点没？冷了。所以说，在这个夏天啊，又想吃这个热菜，又得吃那热饭，太热了，热上加热受不了了，你知道吧？开空调啊，在他妈都站起来，开空调，开空调，它久吹对身体它也不好，也不能走开。开风扇，它那个风大风大，它吃饭的时候都灌风，肚子疼，难受。掏后背吹，后背吹那么风湿吗？你想说什么？直接说呗，非得引一下呗。就是咱今天做一个捞汁小海鲜，那种冰镇的，冻了两三个小时那种，咱就把那小海鲜焯遍水之后，倒上蒜捞汁、蒜末、小米辣、香菜，咔咔往里一整，放冰箱，啪一腌两小时，完事儿开始制作。接下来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今天准备海鲜都有什么。我今天看这一大盘啊，这些都是我的好朋友们。显啊，这个显啊呢，它叫小黄，待着啊，别动，得介绍海螺，跟我交情可深了，这海螺跟我这有十多年交，它就叫小马，这个叫对，这个旁边待着啊，这个鲍鱼，这个它叫那个小丝儿，在那个贵阳，对，在贵阳找块石头抠下来当朋友了。我看到给石头待太难受，我给你拿一个给吃了得了呗，活着干啥？怀疑他在暗示我。没有，看我的小花螺，长得，我还不是摔死了，我的妈呀！朋友多，咱今天就主打人脉，全是朋友，这个就叫它犀利，还有一些大虾和八爪鱼。接下来咱给它焯水，就光吃这海鲜，不整点别的。我早就准备好了，这是我在美团外卖神抢手抢的肯德基六味小吃桶，到手才55块，六种经典小吃满满一桶，根本不用等到星期四。还有这个舒逸双鲜口的一桶水果茶，新鲜水果超大容量，清热解暑大满足，而且折扣只要13块。对了，这周六肯德基海底捞德克士等这些大牌都7折起，上美团外卖搜求就能享受同款折扣，而且美团外卖直播还能抢16元无门槛红包呢，发言方式放评论区喽，感兴趣快去看看吧。我操！好了，接下来咱就准备这个捞汁儿，给它拌一下，加入蒜末，全给它倒里，铺满。哇，这么臭！主要是这个增香，你知道吧？多吃辣，多放点；少吃辣，少放点。这小米辣，撒点香菜，给这小香味儿。不吃了，老四不想吃了是吧？有一点。别呀、香菜你这不放没有不好吃了。喜欢吃香菜多放点，不喜欢吃的就别放了也行。要吵架了，你快放吧，已经开始吵起来了。我这贼爱吃香菜。放上柠檬片，淋上捞汁儿，一下淋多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这还怕淋多吗？你整个道理得了呗，你来了。你怕你多吗这么多。我再自己调一份，来点醋，来点生抽，来点蚝油，增鲜味，再来点香油。好嘞，咱给它搅拌一下。哎呦，看着是挺好吃的啊，就这料这腌啥都不香啊。哎，这怎么回事？有珍珠啊。这是很难得的这个珍珠啊。哎呀，这珍贵品种，这是啊。这放着，一会儿吃。捞拌的时候记得小心啊，这个里面的硬壳很容易划伤手，一定要小心。那你朋友们，你在干？给他们做桑拿？就是搓背。你还能找到你朋友吗？能。小丝儿在哪呢？小丝儿这儿，小丝儿。小丝儿壳呢？壳闲得太热了，大夏天穿什么衣服啊？你夏天就要穿衣服，能穿衣服干什么？脱了。能行哈，能脱哈。你真厉害。搅拌好之后放入冰箱腌制2个小时，冷冻啊。冷藏，冷冻就吃不了了。冷藏，泡茶喝吧。走。好，接下来咱们等一会儿吧，2小时后。捞汁小海鲜，等2小时，终于好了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，先吃个大虾吧。兄弟们，这个虾已经腌的内部已经都变色了，太香了，里面我还放了几个鹌鹑蛋，这个颜色就像卤过的一样。整个小八爪，哇，贼满足，比那种蒸的海鲜吃的要爽一点，就不用等它凉了。你不还等它腌吗？这个，也是啊，干个大海螺，哇，太香了，就夏天就吃这么一份，直接到冬天了。太爽了，来块小柠檬，小柠檬腌的应该是不酸了，我觉得是。
想这种腌的应该是不酸了，我觉得是。这是我自己放里切的这个小莴笋，嗯，哇，贼脆！兄弟们，你们不来尝尝？这么香，看我吃不饿？光棍他也不给啊！对呀、啊，你这过来，这自己家兄弟这过来拿呗！咱这都做这么一大盘了，我一个人肯定吃不了这么多的，你知道吧？来，栗子，整这个马哥，谢，吃个糕子可以吧？谢。别，不用谢，主要做这个是为了给马哥节省电费，对不对？做了这个之后，家里空调都不用开了。你没开空调，你不开冰箱了吗？你冰箱不也费电吗？嗯，空调、冰箱，它俩就是重复的功能。冰箱它本来就有冷藏，空调有制冷，那就重复了。咱拿冷藏做点东西吃，给咱自己制冷，就不用空调的制冷，对不对？这有没有？你这有点道理吧？哎，稍微有一点，稍微有一点点道理。慢，我轻点，这里往里舀点，哎，哇，为啥呀？香不香？爱情啊，这真是木耳，来一个木耳，这是腌的贼入味儿。我说啊，哎，那个，你换，整海螺，扣海螺给。别整我衣服上啊！你，别整我衣服上。我扣，我离远点扣。真不是。哎呀妈！这怎么的了？这。安全。这吃这个时候冻得快，其实也热。冷啊！寒冷，咱冷，再来点。生脆莴笋。咸子。哎呀妈！行，我吃饱了，不走了，吃饱了，这么快，你走回来吧，这么快哈、啊？哎呀妈，不是他这么吃是，这小八爪，爆头啊！嗯，太香了，这八爪是真入味啊！嗯，这有个大虾了，兄弟们。这大虾腌的深入味儿了，它主要是那个进到虾壳里，然后进到虾壳里之后，看这大虾，连里面都是汁儿，你知道吧？哼，这咋？这刚才是鬼怪妖魔？咋的了？牙上插香菜。